传统的市场里面，你还是可以发现很多的创新食物，像是水饺，它竟然裹着颜色不一样的外衣耶。老板你好。你好你好你好。每一个水饺的颜色其实配的都不大一样，对不对？不一样的口味就不一样的面皮。而且你们摊位真的很厉害，你们大概有2年的时间荣获那个天下第一摊这个殊荣啊。是是是，荣幸。算很厉害。是是，侥幸侥幸侥幸。这个绿色是什么口味？这个绿色是菠菜皮。所以这个菠菜皮它虽然外皮是绿色，大家可能一看下去会觉得，会不会是添加色素，对不对？但其实完全没有，因为我光是这么近看这个水饺皮啊，它上面还可以看到菠菜的纤维在这上面，所以每一个面皮都是沾裹着这个新鲜的食材去做出来的。那里面包的馅料也不一样吗？像菠菜这个面皮，就里面就包着干贝水饺。干贝这么顶级？那这个红色的呢？哦，这个红色是红曲面皮。包新鲜的鲔鱼水饺，是我们您平常爱吃那个生鱼片的鲔鱼，对，生鱼片等级的水饺，哦，这么高级，是，对，然后那这个黄色呢？黄色就是我们一般胡萝卜面，然后里面包了一整尾的虾子，一整尾鲜虾水饺，哦，你们都很大方哎，是，白色的就是我们一般比较常见的那个一般的高丽菜水饺，高丽菜水饺，对，那麦皮的话就是包韭菜。这个是麦皮哦，对，新鲜的，这是麦皮。它很像我们吐司，全麦吐司的那个颜色跟那个样子。一般来讲，白皮大部分都是高丽菜、韭菜。是。那我们就是用白那个面皮来分它的口味。那如果像我这个客人，我今天在家就没有锅子啊，或是我来旅游没有锅碗瓢盆，没有办法煮的话，那我又想要品尝你们的水饺，你们现场可以帮我煮吗？有啊。为了体贴想尝鲜的观光客，老板还提供现煮的水饺套餐，让你一次就能品尝5种店里的经典口味。它完全并不会因为它是水饺而糊掉，就是里面在咀嚼的过程当中，你还是吃得到高丽菜那个脆口、烤烤的声音耶。对，它里面的猪肉也非常的鲜耶。我们又是用三峡黑猪肉。三峡的黑猪肉。对。一般很多那种冷冻水饺，说真的都会有一个猪的那个味道，对，稍微对，可是你这完全没有，就像新鲜的猪肉下去煮一样。是的，三峡黑猪肉它肉的特质就是香甜，没有腥味。鲜虾夹起来完全不一样，它好大哦。对，里面一整尾白虾。我太大口，全部虾子都在我嘴巴里面了，真的是一整尾的虾子在我嘴巴里面呢。重点是虾子那个鲜甜全部在这里面，没错。然后我觉得里面调的，这里面也是高丽菜，高丽菜加一点香菜，香菜 对，香菜它可以把海鲜的味道提出来。光是这样看这一盘的食欲就大开了。是的。再来是新鲜鲔鱼，这个红色的面皮是红曲，里面包的是生食级的新鲜鲔鱼。是的。它鲔鱼也是整块的，因为我咬太大口了，所以全部鲔鱼都在我嘴巴里面了。因为我们鱼肉它的结构比较松散，所以说我在嚼的时候是嚼粗的，让你吃到鱼肉的那个口感，肉质。然后一样是有加了香菜跟韭黄在里面，对，在提味，味道也是非常的够。那我觉得这个很明显的就是那个鲔鱼的油脂的香气，跟它肉质软嫩的口感在这里。没错，我刚从第一颗吃到这一颗，你就会有那满满的饱足感，对，而且它的外皮的面衣是属于有一点点扎实的口感，就是有弹性。是在嚼过程当中呢，很像我们在吃面。对，有没有那个面筋的那个香度，跟那个嚼劲在这里，那个口感，对，好吃，没错。再来还有干贝。一整颗干贝，就在我嘴巴里面了。一整颗干贝，一定要让你吃到干贝，干贝就在里面。超过瘾的，因为我刚刚只是咬一口，我还想说选正中间咬哈，咬下去整颗全部在我嘴巴里面了。而且我们干贝是用干的干贝，然后泡过米酒再蒸到，所以那甘甜是尾巴的时候会慢慢这样嚼出来的，然后再搭配这面衣也是一样，非常的香哎。是，它其实就是还蛮好骗小孩，我说真的，因为小孩其实很害怕吃菠菜，但是你把它做成皮啊，它完全没有菠菜的色，没错。但是你可以把菠菜的纤维跟菠菜的营养全部吃到肚子里面去，是这个好，这我适合买回去骗小孩。然后最后一个。全麦的麦皮，所谓的我们的膳食纤维，它真的比较香哎，而且它碰到你的舌头，其实那个燕麦的纤维你就已经很明显的可以感觉到。对。然后在咀嚼过程当中啊，燕麦的香气全部都在这水饺皮上面。是。然后一样，所有猪肉都是三峡黑猪肉，它很适合当早餐哎。光是看水饺，如果你对于水饺每天看一样的颜色，真的就是会没有食欲。但是如果水饺换一个方式，你看这些5颜6色。光是看到它的颜色，跟你咀嚼过程当中呢，你吃到它面衣的香气，就足以让你把这一整大盘给吃光光了。是的，没错，真的很值得买回家，好不好？除了现场吃，也很值得买回家。谢谢老板，谢谢。